有没有人想跟我去当一天老板的？当什么老板？什么老板？当什么老板？当什么老板啊？我的可来，我给你们解释一下，就是今天我需要一个人，然后跟我一起去钓一天鱼，但是没有工资，但是待会儿我钓到的鱼卖了，比如说，哎，赚了500块钱都是你的，但是如果没赚到钱，你也不要怪我。就是跟我去当一天老板，有没有人愿意去的？正好啊！我去，等一下，我只要一个人。我去，你们谁要去啊？我去。别，不是，你别想啊！我的可嘛，谁都可以。你们是哪里的？我是四川的。管你是哪里的？啊，我不管你是哪里的。你不管我是哪里的啊？走跟你去。你别拉我。行，就你，下次再叫你们啊！走。今天我来昆明钓鱼了。今天我来昆明钓鱼了。你等我说，我是四川的，我来昆明钓鱼。哎，那个大爷，你贵姓啊？好，我姓周。周是吧？啊，周大爷，你今年多大年龄啊？62岁了啊。那个周大爷是这样的，今天你看我们钓这个鱼塘啊，它是50块钱1个小时收费。然后呢，回鱼是8块钱1斤，就是如果今天你去交这个钓费，待会儿赚的钱就全部给你。如果你不愿意交这个钓费，我来交。那待会儿赚到的钱我只能分你一半。行，你选一下呀。一份你来交。我来交。我没钱。你没钱。你只分一半哦。那待会儿。好。待会儿如果我赚500，只分你250块哦。可以。你就不想要那500块？不想要。那行，好，那我来交。OK， 好，走，出发。云南这边的钓场都不让打浮我们找了一圈，只有这个地方可以打浮，50块钱1个小时我们先钓3个小时，然后回鱼是8块钱1公斤。我们说了1公斤呢，他们云南这边说的是1斤这个给你多赚一点钱今天，好吧？你等一下要配合好，我钓你就要给我抄得快。可以。好，我们直接。它这种都是滑口鱼，无限回锅的鲤鱼，我们直接开这个滑鱼豆，0.7的水比，1包饵料200毫升的量杯，加个2.8杯水就差不多了。这个是菜籽米米啊？啥菜籽米米？这是饵料。这个是鱼饵料。不是菜籽米米，这是饵料，只是它颜色有点像菜籽米米。对，这个饵料吃透水了，我们摸着没有硬心了，现在就进行排气，把它压了之后再薅一下，又压。你整不来，我来，你别。这个打浮的话，味型要搞大一点，这个麝香酒来一点，最重要的就是这个韩品爆你滑口，这个味型一定要搞大一点。打浮钓底，我们味型就要小，符合果香少一点，香不香？闻到味道没有？有点香味。这种钓滑口鱼的饵料制作起来就是要稍微麻烦一点，它没有深口鱼那么好钓。滑鱼张顿粉加个2%，这个进去就会把饵料把它抬得很蓬松。今年就把这个水吸干，然后饵料变得非常的蓬松。重点来了，这个滑鱼丝网可以把这个泡泡球给它牵住，这样的话我们打浮的话，它这个鱼来一吸，一口就把它缩进去了，让它放个几分钟就可以直接一起开钓。那个大爷，我开钓了啊，我钓鱼有点凶，待会儿钓多你不要生气啊。总会有一个大爷会受伤，不是这个大爷。越多越好，越多你是越多越好，那个大爷可能是你钓越少越好。我们上来直接就用这个小短漂然后1.5的主线，0.8的直线，6.5号的插龙脊，直接飞铅钓，直接搂浮。你看上饵的时候就在钩上给它搓一下，抛下去，入水就抽掉。它在跳我这个鱼，甩在那里，甩那儿啊？不甩那儿，我们把它聚过来。来了，周大爷。就一个，瞄准呐！放这，我来取，这样，对，你就这样给我顶在这儿，分工明确。你看这种饵料，我虽然捏的大，但下去以后它入口性是很好的，它是牵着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鱼无论在哪个地方吸，你看，它只要吸一坨都进去了，随便抛一竿，不要掉一条。你看吧，我说周大爷看到没有，凶不凶？厉不厉害？啊，挑这个钓300斤，给老板气的，给老板气的，喊你去交钓费，你又不愿意交呀？你看这种滑口鱼，它就是瘦长的。哇，好大，这个飞不动啊，这个。瞄准，啥子慢慢，一会儿亏本哦，慢慢。你想不想赚钱？谁不想赚钱啊？谁想赚钱，那就你要让我快一点，知道吧？不能叫我慢慢的。对了。你们拴几个钩？啊，几个钩啊？只可以拴一个钩。只可以拴1颗钩啊？
哎，可以刷2个了。哎，咋又变卦了？就2颗钩啊？对的呀， 2个钩嘛，到处都可以刷的嘛。我们今天还钓。我才开始钓啊，大爷，咋回事哦？你说好的你不生气的的，一个竿，咋只能用1颗钩喽？当地钓友说你这可以用2颗钩的，这大爷才钓了几条了，让我只用1颗钩了，这又来了，拖快那个大爷生气是吧？哎，拖快都跑掉了。好的，这工程就要大点。就钓不着了。哎，我是职业钓鱼的，你不用担心嘛。啊，我凶得很。他可以钓个100、200公斤。原来大爷都叫你用1颗钩，你还是200公斤。又来了，大爷。好大一条钓的，最起码1公斤的一条。超大爷，好大的一条啊！这么钓我们饭都吃不上。哦，饭都吃不上。哦，对了，用一根就行了。那这样，我钓慢一点行不行？我们是私人，不是集体。哎，都是私人开，农家乐啊都是私那个农家乐。要不你们2个看，那个到晚上就怕你钓不起，你一钓你懂我意思那吗？个又上了。看清。啊，这个，刷一个竿。来了。哎，好大的一个，慢点。慢点啊！这个真的我咋弄啊？这个。像你这种啊，钓法们刷一个钩是不得了。哦，我这个钓法不得了啊，太高了，技术太高了。我钓一半时间行不行？钓一半哦时间。，行不行？可以吧？可以是吧？好，好行钓一半时间啊。好，我钓一半时间啊。这个，我这才开始钓20分钟都没有，这老板都治不了了，这大爷。这一个小卡拉米，厉害吧？你看这动作快吗？快得很啊！不用抄大爷，直接就飞了。走开，大爷，我来。现在这个，他只让我们钓一半的时间，要发毛了，他也直接上档针。我们上饵的时候把这个饵捏上去以后，你看在钩的位置一搓，哎，这样的话，它下去的鱼乱撞，它就有复钩性，你看一搓就可以了。别动，大爷，我来。这暴脾气看到没有？直接就飞起来了，猛不猛？我们这种楼浮啊，一定要把竿抛直了。你看，哎，抛直以后，它这个鱼一牵，你这个就不丢信号，它马上那个浮漂嗖的一下就出去了。这个越大呀。这条大啊，看我能不能飞啊，大爷。你飞不起吧？我飞得起，周大爷。又来了是吧？最小卡拉米还抄啥子？我们钓这种大浮钓滑口鱼，尽量不要去压风线。你看我抛出去，哎，就这样放着。这样的话，它这个线一直是保持笔直的。这个鱼一牵，我们这个浮漂马上就有信号，它就不丢口。好大的个！慢，这刮到的吧？怎么这么大的力气，哪个慢得起来哦？这周大爷每一条鱼都叫我慢慢的。你整快的都活着了。哦，一快他就要跑是吧？多向周大爷学习哦，主要是人年轻，有点稳不住桩子，知道吧？这一个漂亮！现在我跟周大爷磨合越来越好了，这1个小时没有，他干了有20公斤了啊！这样子就抄得到了，这抄得到耍的你。周大爷有几个小孩啊？一个成家吗？在哪里都不知道。在哪里都不知道啊？以前的电话打，现在的话把这个卡号消掉了。哦，等于说你都找不到他人啊？哦，难怪我说你这么大年龄还出来打工哦。那你老伴儿？他妈妈在7岁就死掉了。他7岁的时候妈妈就走了。走了嘛？那是我给他大学。哦，你给他大学供出来？老零工嘛，在你搞嘛，你干2天嫌3天嘛，就不得了。你最晚30块再去吃饭，我10天回来。周大爷真不容易，这么大年龄还。没办法，找一找。行，我今天多给你赚一点钱，好吧？我给你多钓一点，一直连发啊！慢慢来。这条我直接飞了，好，你不用管，走你。慢慢来。好，慢慢的，给你拿稳。有没有见过钓鱼动作那么快的人啊？没
没行了，这第一次是吧？我是职业钓鱼的，所以说你看我这动作很流畅是吧？又是大的，抄它，嘿，漂亮！最后一个，嘿，这配合的越来越好了，配合好了，下次我又找你，每次合作都能赚钱。哪里跑，小宝贝？好大那个大泥拐子，漂亮！操作它！现在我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我们这个鱼钓太多了，我们要换一个鱼腹。来，找个石头压一下。哎，这儿都钓一条，这得了啊！这面积换个鱼腹都钓一条，是不是？这只能钓一半的时间，我们这就把频率打快一点，多钓一点。又来了，周大爷，小的。小伙子，你真厉害！当初我也不相信。喊你交钓费吧，你又不相信，你这会儿说我凶的，你是不是有点后悔了？叫你交钓费你不交，你是这一下子在合作了。又来一个大的，又是不要钓了，怎么了？时间到了，那怎么收啊，周大爷？时间到。可以吗？今天你们技术太高了嘛，钓点太多了，我家亏的太多了。还没成鱼你就说亏太多啊？这是23.6是吧？你们这是说的公斤吧？公斤。回鱼8块钱1公斤吧，是吧？对。23.6好，记一下啊。你想忙呀，周大爷，我提不动啊。好，哎。哦，哎呀，累死我了！来，1、2去。哎，这个有点多，48公斤了。48。来算一下，48加23.5等于71.5，乘以8等于572块钱，460多赚了。今天钓的太多了，我家亏多了，你们让一点啊。亏多了是吧？啊，对。那这个。他是老板，周大爷。老板，你就让点啊，大家都我们双方的不容易啊。对。我最多这里让100，再多就不行了。可以吧，大爷？收你472。他让了你100块钱。好，可以吧？好，行，那就这个。老板。啊，钱来了。给你们签照敲支烟嘎，你这收470，是吧？470啊。好，让你20块，你不容易。再让20。收450是吧？啊，收你450。哦，你不容易。这周大爷可以。那行，来，我把这个本钱先收起来，本钱先还我。好，150的本钱，是吧？你100，我100，你50，我再50就没有了。你看，我叫你交钓费了，你交了就全都是你的。没事。拿去，我跟你开玩笑的。不好意思，我喜欢钓鱼，知道吧？都是带你来赚钱，是吧？肯定要让你多赚一点。老板你好，合作愉快啊！合作愉快。我们今天这合伙生意做得很好，是吧？啊，做得很好。来握个手来，下次我到云南来又找你啊。可以。下次交不交钓费了？可以。这个第一次跟周大爷合作做生意啊，做得很成功啊，这赚了300块钱，很开心是吧？他开心，我们也开心啊，双方都开心，开心，愉快。那个大爷不太开心。我是亏的。你是亏的，你不太开心的。亏的开心。那个喜欢钓鱼还没有关注我们的，赶紧点个关注啊！钓鱼凶得很啊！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